小白，你手里拿的这个图是集团的新 logo？嗯，听说画了重景，请的海外设计师重新设计了一年多。这和原来的区别是？据设计师阐述啊，是取消了原本这个傲慢的大写，改为了不带侵略性、以客户为主导的小写，体现了咱们高发以人为本的企划理念。 真好，你们还不知道吗？logo 不换了、啊，听说好像是因为董事长没有看出来改动在哪，不改真好。我就说以前的好，大写啊，大气啊。不过齐总啊，比起这个新 logo，其实我一直不理解，电梯间这幅画。 到底是什么意思、啊？嗯、你说这幅画，我告诉你啊，这幅画可是出自名家之手吧？据说这位画家本来野心勃勃，精妙构思，想了很多创意，刚开始动笔。哎，咱们是科技公司，弄个宇宙星空。怎么样，董事长？好，最好能展示一下。 我们公司的其他综合业务，比如汽车和建筑元素。哎，我最喜欢的动物就是熊猫嘛，需得给个说法。哎，好，对，好好好好好。公司策划都少不了人情世故啊，这和人情世故有什么关系？过程是人情。

不会这么倒霉遇到他吧？安全。 我对范组长那个人啊，我个人的感觉啊，平时看着呢不苟言笑，其实他内心绝对是。早上好。范组长，范组长，呃，有个行业前瞻会，必须你亲自去参加一下。范组长，集团财务那边对于高发大屏项目的预算有问题，想要跟咱们碰个短会。哎，对对。 队长，这内部调研得咱们两个组一起研究研究。对，我这边呢是觉得，找你亲自去，时间都好协调。我这边比较急，我这儿随时听你安排啊。哼，组长有什么可稀罕的？只要我这个副组长不配合，他一样是个光杆司令。我虽然只是个副组长，但是我手底下有一个听话的新人，我要让他知道，我李天然培养出来的新人都比他强。 小白，过来一下。我问你，你想不想成为公司最强新人？想。好，你想不想快速的成为一名职场高手？想。你算是赶上了。今天我就要把我毕生所学职场秘籍倾囊传授给你。怎么样？我们杀他一个片甲不留。 写信吗，天成哥？嗯。文档。嗯、文档怎么了？我刚写的。文档。删除键是吧？我拆了你。你、哎，哎哎，等一下，范组长。嗯。这是那家新开的奶茶店的奶茶吗？对啊，怎么了？哎呀，范组长。 这我就得批评你了啊！喝奶茶怎么能自己喝呢？也不请我们大家一起喝、啊。下次我再请吧。小白，怎么了，天然哥？看见没有，师傅今天就教你职场的第一课。 在办公室吃独食绝对是一个大忌，尤其对于新人来说，请所有人喝一杯奶茶，不贵，又团结了同事之间的关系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范组长刚刚已经做了一个错误的示范，接下去就看你的了。确定要所有人的吗？瞧你那小气样儿！不是每一天，但第一次总是要表现一下的啊。 我明白了，不过天然哥，我微信里没那么多钱，我得先转一下。我一看你也是挺会过的啊，这样，为师这儿有一张五块钱的优惠券，赞助给你了，拿着。对了，我那杯办的。 天然哥，奶茶到了！哎，哎呦，好！哎，各位同事，这是我徒弟小白啊，刚来公司，请大家喝奶茶。哎，我来一杯。哎呀，天然啊，有你这样的好师傅保驾护航，这孩子错不了，是吧？哎，范组长，小白请大家喝的奶茶，来一杯。你还能喝得下吗？不用了，我刚喝过了。谢谢啊，小白。 <music> 那我就替你喝了，干得不错，咱们稳了。那个天然哥，嗯，这边就交给你了、啊，我得去把剩下的奶茶给发完。剩下的，这几杯，咱们部门够了，还有谁？啊，不是您告诉我要请所有人喝奶茶吗？我还特意去 HR 问了一下，咱们公司总共有多少人？多少人？ 你一共点了八百九十三杯奶茶啊，合计是两万零五百三十九块，用了一张五元的优惠券，那就是两万零五百三十四块。你看看对不对？公司算上保安保洁八百九十三，哎对，没错。来来，帮我签个字。好嘞，谢谢，辛苦了。哎，没事儿。所以一共是八百九十三杯奶茶，一杯不少。天然哥，谢谢你教我这些，也谢谢你的优惠券。我你得去忙了啊，就交给你了啊。 三倍大家好，我是企划三部的白马帅。哎，谢谢白马。大家好，我是白马帅，谢谢是企划三部新入职的职员，请大家喝奶茶，请大家多多关照，多多关照，多多关照。请大家喝奶茶。企划三部白马帅，什么人？新来的实习生。哼，还挺会啊。 嗯，为什么是凉的？什么意思啊？这暗示我人走茶凉？我这个实习生的问题也不是带不动，是一带就起飞啊！满分一百分，他非要考一百二十分。 就是董事长也没请过全公司的人喝奶茶呀。范组长，天然，于部长呢？明天要去参加一个行业合作论坛，你们俩谁带着实习生陪他去一趟呗？我不太方便吧？我才刚来，好多业务都不太熟。我去吧，杨总监，我一定好好表现。可是那太好了，就辛苦李天然了。 我这就回去把 PPT 全部都发给你。下班喽，总监再见，天然再见。下班时间到，回家最重要。范组长还真是雷厉风行啊，爽快。行了，天然你去吧。嗯，回去记得把咱们集团发言的 PPT 过一遍，有些数据明天在飞机上务必跟余部长对一下。放心，我一定会做好服务保障工作的。好。还有事吗？啊。 这怎么会溢出售票呢？我们和领导一块出差，我们领导刚刚上去。这我们要是不到怎么办呀、啊？你能不能帮帮忙，再看看有没有票？不好意思，我们是按照值机顺序办理的，而且现在飞机上确实没有空位了。小白，遇到什么问题了吗？天仁哥，我们应该是来晚了，这班飞机满了，我们只能下一班了。那怎么行？余部长刚才还说了，要在飞机上跟我们对一下会议的进程。这班飞机我们就是挂在翅膀上也要飞过去。遇事不要慌。 啊，哦、师傅教你一下处理危机的技巧小姐姐，下一位，对，你先，大家都是大工人嘛，出来混口饭吃也不容易，是吧？从容一下、哎，柳小姐是吧？Miss Liu，My name is。啊！天山哥，咱们走，快快快快快，走走走哪儿去？ 我给我舅舅打了个电话，我舅舅跟航空公司呢换了两个会员的位子。哎，赶紧的，我们走那边 VIP。什么舅舅？你你什么舅舅？靠不靠谱啊？你好，请往里走。你好，请往里走。哎哎哎，小白。那个一会儿起飞以后，把这份文件交给余部长。啊飞机上争分夺秒工作，这就是我想象中的职场生活。哎哎哎哎哎，干嘛呢？干嘛呢？你坐这儿、个？怎么在经济舱啊？帮、哦、我看下位子。先生您好，这是您的座位。 啊啊！哎、哦，天亮哥，我坐，坐。您好，请往里走。你好，请往里走。你好，请往里走。啥情况啊？放心吧，你跟我讲过，我们 V 六以下的员工出差标准是经济舱啊。嗯、但我让我舅舅免费帮我们生了餐，呃，你放心，绝对不会牵扯到报销问题。怎么样，天亮哥，没给你丢脸吧？靠谱啊。 哎，姑娘，一罐啤酒，谢谢。好的，您稍等。两个。好的。天良哥，你看那。嘘，别说话，睡觉。哦。天良哥，别说话，睡不着。对不起，丢人的是我，我不配。 小白啊，听哥跟你说啊，在职场呢还有很多的潜规则，你要慢慢的学习。走吧，走吧，哪儿去？那边儿。不，那边两位<边>来,来看一下这个房间<好>行不行？谢谢谢谢，很好很好。哎，怎么样？ 干啥呀？这，这是职场潜规则？想哪儿去了你？为师现在就给你教授职场第三课。啊，公司给的指标是什么？你我于部长一共三间房，但如果你我挤一间，就可以省下一间房间。我们五五分，岂不美哉？这个就叫出差福利，懂了吧？ 我懂了，天亮哥，我有办法弄到双倍的出差福利。双倍？跟我走。什么双？哎呦呦呦，慢点！什么双倍福利啊？哎，这边怎么还走人呢？你等会儿。哎哎，小白，上哪儿去？哎，你去哪儿啊你？不是，你不说话是几个意思啊,啊？马上就到了，哥啊？什么马上就到了？ 呃，uh, 小白啊，这是一家六星级酒店。对啊，那我们来这儿干什么？天亮哥，是这样，你看，公司给我们的指标是，于部长你我一共三间房，但如果我们在我舅舅开的酒店住，这样我们可以省下两间房，双倍出差福利。所以这家酒店是我舅舅开的、啊。 怎么样，天安哥，我学的快不快？<laughs> 舅舅，喂，天啊，舅舅新开了个农家乐，啤酒、烧烤、火锅、洗澡、搓背、住宿啥都有，周末记得来玩啊！中，大舅，不说了啊。谁还没个开酒店的舅舅？呢？ 好，啊、姚总监，啧啧，田总，走。哎，你说，你们住那么远，不吃早饭、啊，天天来这么早上班？哇。 啊，早饭要注重营养搭配。每天早上。天然哥，嗯，是我哪儿做的还不够好吗？为什么感觉姚总监就是不太喜欢我？职场新人第四课，千万别开着比领导更好的车在他眼前晃悠，知道吧？哎，我要没记错的话，这是不是应该有个伞呢、啊？在这儿。那这儿。 哇，高级呀、啊啊嗯嗯！天然哥，我懂了，懂了，嗯，懂挺好。走。哎，走，杨总监，走，走，走。天然哥，杨总监。 早啊！昨天你跟我说完我就换车了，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像样，可以。那你们聊，我先走了。像什么呀？ 手套，小白，问卷调查就由你去跟市场部对接。马帅，昨天的奶茶很好喝，谢谢。小白，听说你航空公司有人，能不能搞到暑期的特价票啊？不怪你，实习生太优秀了。 小白，谢谢你的茶。哎。马帅，干嘛呢？哎，天亮哥。啊，我正好要打印点东西，但这机器不会用。 不用打印机？嗯，早说嘛，小事啊。天然哥现在就教你职场第五课。小朋友，装备防晕染墨盒、激光高清扫描仪、三十 ppm、一百二十八兆内存、八百乘六百 DPI，支持蓝牙传输、远程遥控。它最大的噪音来自纸张掉落的声音。 我有我的劳斯莱斯。天津、啊嗯、真不错啊！哎，哎呀，哎，你们看，嗯、一个小球。哎、嗯、呀，不禁让我想起我六岁那年，我爸送我的生日礼物，就是一个高尔夫球。嗯、我记得那天。 漫天的白雪，我爸独自一人在路上散步，突然一颗天赐的小球出现在他的面前。他一看四下无人，就把这只球捡了回去，当做生日礼物送给了我。那你爸对你挺好的。嗯，我也有和天然哥相似的回忆。马帅，你不会收到的生日礼物，哎，也是个高尔夫球吧？哎，不能。以马帅的家境，我觉得怎么也是一套高尔夫球杆。 呃，uh, 差不多吧。<laughs> 哎，那你爸对你一般。作为一个富二代，你过生日，居然送你一副高尔夫球杆，那也太抠了吧？确实，<laughs> <laughs> 富二代、啊，这是。哎 有信息，你帮我看一眼。哦。于部长，啊，帮你回了啊，回一下。收到，辛苦了。OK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我得赶紧磕个头。你怎么能回复辛苦了呢？你疯了吧你？嗯，不是有什么问题吗？人于部长对工作方案的确辛苦了呀。 小白，嗯，李天然没教你吗？啊？回复领导的话那门道可多了，像这种辛苦了，都是领导对下属的慰问用词，咱可不能回这个呀。哦，哎，原来是这样啊！谢谢技术长点拨，幸福。看来这李天然啊，没教你什么东西，不像我当年带实习生的时候，那叫一个认真细致，毫无保留。 都当总监了，季组长，嗯，姚总监，原来是这个，哇！哎，季组长，嗯，于部长又发了个工作目标，我帮你回了啊，不能回辛苦了啊。 去忙吧。哎，这啊，小你，哎呀妈，鸡，鸡娃娃，反了你了，马上给我来办公室一趟。哎哎哎，来了来了，你害死我了你。哎呀，来了。这也不行啊。 被包围了我，我被我吞噬掉了，还有什么能够阻挡我的呢？站在十字路口，跟着你的脚步，我想我一定选下了。Oh、不知不觉我昏了，光线突然变暗了，是命运作祟，还是忘了开灯呢？上次答应过你的后天我会还你。 笑着笑着又傻了，是的我没做什么，但我确定我错了。不知不觉我昏了，光线突然变暗，那是命运作祟，还是忘了开灯了？上次答应过你的，后天我会还你，我骗你，做什么？好多人哭着哭着又笑。 笑着又傻了，怎么了？么了地球大了，什么都不一样了。哭着哭着又笑了，笑着笑着又傻了。是的，我没做什么，但我确定我错了。好多人哭着哭着又笑了，笑着笑着又傻了，怎么了？地球大了，什么都不一样了。 着哭着又笑了，笑着笑着又傻了。是的，我没做什么，但我确定我错了。好多人哭着哭着又笑了，笑着笑着又傻了。怎么了？地球大了，什么都不一样了。哭着哭着又笑了，笑着笑着又傻了。是的，我没做什么，但我确定我错了。